嗨，大家好，我是来。大家有没有看到我现在我的黑眼圈很重？今天呢，我要来这边要公开一个不可告人的秘密。每天晚上，我的老婆妮塔她都会不停的打呼，而且她会吵到我晚上都不能够好好的睡觉。我这边我还要准备证据，我待会会放在影片里面给大家看看。现在我老婆她还在睡觉，她现在还在打呼。我现在是因为很早起来，真的是受不了了，所以想要来揭发她的恶行。大家有看到多夸张？我就是在这样子的精神压力下面，才让我的黑眼圈变那么重的。大家来评评理。好啦，也经过我不断的去做研究，然后我上网去查资料，他说打呼要怎么样改善。我看到有很多那种小道具可以装在上面，然后睡觉会抑制你打呼的。我觉得太不舒服了。结果后来我发现了一间很厉害的诊所，那个诊所是他们用比较现代化的方式去治疗打呼。我决定带你来去试看看，宝贝。你知道我刚刚已经跟观众抱怨了一轮。抱怨什么？你刚刚录影？有，我刚好录影。我刚刚跟观众抱怨说，你的打呼造成我的失眠，然后造成我的黑眼圈。你说我打呼？没错。我哪有打呼？等一下，那是呼吸声吧？那应该不是打呼吧？你是不是有什么误会？我没有误会。这是呼吸声吗？你是不是偷偷录爸爸打呼的声音，想要把它嫁祸在我身上？你不要放。我的晚上就是这样子，很容易被你的各种声音吓醒。真的吗？真的。没有，我还是觉得那不是我的声音，那不可能是我的声音啊！宝贝，没关系，我已经帮你做足功课了。我带你去个地方。什么地方？它可以有效的改善你的所有打呼跟磨牙的问题。对啊，我不会打呼啊，我不觉得我会打呼啊。不管，反正不管，你就跟我去。这真的严重影响到我们夫妻俩的生活了，好不好？好了好了好了。好。嗨，大家好，我们到了。我们现在到了多利美学牙医，然后我们来到这边是为了要寻求专业的协助来改善妮塔打呼的问题。对，没错。不然的话，之前因为妮塔打呼的时候会害我失眠，让我睡不太下去。有到那么夸张吗？有。我们刚交往的时候，他就可能还没有很放松，所以就还好。但是我们交往大概1个礼拜、2个礼拜之后，很快他就放松了，然后会开始打呼，然后打呼很大。有上一次我们过年的时候回到我台南老家，那时候我妈妈就问我说：“哇，原来妮塔她打呼那么大声哦。”其实我真的不知道自己打呼有多大声。她当然不知道，然后嘴巴都打很开，鼾声如雷，夸张。响彻云霄，浮夸。好了，那我们来这边就是要来寻求专业大师的协助啊。那我们就赶快进去吧。好。我现在要进去咨询啦。今天要来做那个改善打呼的问题。所以你平常睡觉是有家人会觉得你有打呼的问题？据说是有这个问题。对，没错。之前有没有做过任何治疗？没有而且我也是第一次听说，原来这是可以治疗的。我们打呼啊，或是有些病患会有呼吸中止的问题，主要是可以看到可以分成几种类型。No longer 17. Have we been around? Got some years on us, and a new battle let's see. Yeah. So we're here, that I still appear inside your dream. 要开始了。这台机器很厉害哦，就是这台机器，听说要300多万，然后可以拔智齿啊，可以预防牙周病，很多事情。但是今天就是要来专治我的打呼问题。其实你不是主角，你知道吗？他才是主角。对。其实今天改善我的打呼问题是你受惠。我受惠。提升你的睡眠品质。不要说我受惠，我妈妈也受惠。啊？我妈妈也嫌你少。屁嘞！不要在那边挑拨我跟妈妈的感情。如果说你真的有用的话，我会治他腰包，让我爸也来一次。大家看看我们的成效如何，如果成效很好的话，大家可以送自己的爸爸当生日礼物。好，先看一下可以看一下他嘴巴的状况，稍微温温热的，如果会刺痛跟我讲一下哈。好，我们开始喽。
还好吗？我快睡着了，刚刚。你太夸张了。第一下在打这边的时候有稍微痛一点点，后面就完全没感觉。你知道为什么你会快睡着吗？为什么？因为你平常都是这样子睡觉的。我刚刚一边在打的时候，就一边想着觉得很奇妙，这样打3次雷射就可以改善打呼的问题，因为真的没感觉。今天是我们第一次治疗后几天？第5天。第5天。对。你知道这5天我有什么想法吗？什么？我觉得这5天还蛮好睡的。真的吗？你还是会有那种呼吸声像卡痰的声音啊。卡痰。对，但是现在老人家。对老人家，但是现在的话，就感觉起来有改善。哦。对，没有那么长的那种打呼声。真的吗？没有鼾声如雷，响彻云霄。这现在变口号了，是不是？对，因为我自己在睡觉，我自己感觉不到，所以我可能要等整个疗程结束，我再来跟大家讲讲看我的心得。我们有先跟医生咨询嘛，然后跟我们讲一下这个疗程究竟是什么样的。然后我们先讲说到底为什么会打呼。那么容易造成他的呼吸中止症跟他打呼的原因，是因为我们嘴巴里面的上面打开嘴巴，对，反正上面你不要讲话，你不要讲话，你开嘴巴啊。上面会有一个组织，那边是软组织，然后打开的时候，它会堵住你的气管，所以你在呼吸的时候会受到阻碍。基本上他们会分成4个状况，1到4，4是最严重的。以前传统的治疗方法是，他会用手术，然后把你上面那块软组织切掉。切掉的话，花多少钱我们是不知道啊，但是它的复原期会很久，将近会有1个月的时间，你就是只能吃流质食物，然后那个伤口很大。我们现代的手术它是用雷射，它打雷射在你的软组织上面，然后刺激它那边的蛋白质滋生，让你那边的软组织变得比较紧实，会把那块肉收回来。所以它跟传统手术相比，真的不会痛，而且不用什么复原期。然后医生他有说，你完成这3次治疗之后，不要有抽烟，不要有喝酒的习惯，它可以维持1到3年。最重要的，大家最关心的，它的价钱，总共是5万块。好，那我们就来看第2次跟第3次的治疗过程吧。我们要来做第2次了，它这毯子好舒服哦。对啊，上次还没有用到。对啊，找到就用一下。好舒服哦。其实第1次就有差了啦，我相信第2次效果会更好。有差吗？我这次不太知道。我觉得有差。这次跟上次相差了2个礼拜。但是想到说每2个礼拜就要来一次。没有，下一次的话是隔1个月。哦。对。但是也是一样，我们出板桥来戏子。对，我们从板桥来戏子。但是我觉得蛮值得的。值得。还好吗？回去有没有不舒服？没有其实好像没什么感觉。好，但你觉得有改善吗？对，我觉得这2次就是落差还蛮大，跟之前1次比1次好。对，我现在睡觉睡得很舒服。有改善很多的哦。老婆，我现在超兴奋。干嘛？你终于已经完成所有的治疗了。对，没错。然后你知道，目前为止啊，自从你治疗完那一天到现在，我没有听过你打呼声。真的假的啦？我自己其实没有感觉，因为我超夸张，真的超夸张。你以前打呼超大声的，但是我好像有觉得我睡比较好。真的，你睡得很好，而且你几乎躺下去马上就睡着。我就算之前治疗前也是秒睡啊，也没有到秒睡这样子啊，但至少身为你的枕边人，我的睡眠品质也是有保证的。造福你了，对，造福我，改善你的问题啊！但是你的黑眼圈怎么还那么重？没办法，之前长年累月下来。最好是好，那么我这边来跟大家讲一下，为什么要带妮塔去治疗这个打呼。除了就是我平常的失眠问题跟我的黑眼圈之外，打呼这件事情会造成呼吸中止症。那么呼吸中止症很容易造成当事人的记忆力退化，进而造成失智，对，老人痴呆。对，所以其实不只是影响我身边的人，还会影响到打呼本人。打呼的人的本人，不是打呼本人，打呼不是人。打呼的我本人。总归一句，我觉得这次的治疗蛮值得的。我们在考虑要不要给代爸去治疗一下。我这边放上我嘴巴内部构造的图片，你看是不是有变化？你那个形状出来的话，它就不会有打呼的问题，空气会自然的流通。之前原本是有点堵住了。那我们这次疗程就是分享给大家，如果有跟我们一样的问题的话，就可以参考一下。那今天影片到这边啦，喜欢我们的话，欢迎点赞、订阅、分享，还有追踪我们的 IG 跟 Facebook。那我们下影片再见喽，拜拜。所以我真的不会打呼。对啊，真的不打呼啊！你想不想要听更多你打呼的那个？我不要，真的不要，真的不要。我是这种，如果有那个你磨牙磨得很夸张的，
还有就是你睡觉睡一睡打呼然后放屁，屁呀、真的我有录到，最好是在那边掰，我播啊。我不相信。